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直接开始变声。喂，喂，喂，你好，听得喂，你好，到吗？听得到吗？对，OK。对然后我们，OK。现在把原然后我们声给关了。现在把原声给关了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听得到吗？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性别因子，也就是声音粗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现在的声音啊，如果我现在往左边拉的话，会发现我的声音啊，它会慢慢的变粗、变厚重。喂，你好。然后如果我们现在往右边拉的话，我们的声音呢，它就会慢慢的变细。喂，你好。对，然后主播这边拉到0.65左右的话，大家可以听一下我现在的声音。喂，你好。对了，由于我们的变声器是接入机架的，我们的声音是可以咳嗽、可以笑的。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